阿玉啊，起床了。陈凯玉，我们要去上学喽。你哥哥为什么要给我自己躲在椅子底下呢？陈凯玉起床了。阿玉啊，你可以不要躲在这边吗？难怪爸爸刚刚说他找不到你。阿玉，阿玉啊，阿玉，你在打呼哦？你为什么给我躲在这里睡觉？陈凯玉，你为什么要躲在这里睡觉？你不是不睡觉吗？你躲在里面做什么？睡醒了没？睡饱了没？你的头怎么没有直接往上抬？你应该要往上抬啊，这样才会撞到啊。有沙发不睡，硬要睡在地上。起来了。拜拜。Give me five。好，拜拜。哥哥，哥哥，哥哥，没事，小心啊！呜呜呜！